满堂花醉三千客，剑之所向。前面的别挡路，前面的别挡路，前面的别挡路。少年学剑术，侠骨柔心。叫奴家做什么？满堂花醉三千客，去咬他一口。前面的别挡路，前面的别挡路。叫奴家做什么？出四象门。少年学剑术，定不辱命。